地球上的威力，喜马拉雅与冈仁波齐。亲爱的同学，欢迎来到啊哈 school 给孩子的西藏故事遇见西藏课程。我是小哈。你玩过篮球吗？你有没有注意过篮球的表面是不光滑的，既有微微凸起的小胶粒，也有一条条陷下去的花纹，这是为了增加摩擦力，让我们抓球的时候能抓得更稳。好，现在让我们把这个篮球放大，变得和地球一样大。这时候，原本圆圆的球表面就会变成看起来一片平坦的大地。篮球上浅浅的凹陷变成了深不可测的海沟，而原来微微凸起的小胶粒变成了高高隆起的山脉。其中最高的一座山脉就是我们熟悉的喜马拉雅。你好，我叫喜马拉雅。在藏语里，我的名字的意思是雪的故乡。我是世界上海拔最高的山脉，在我的巨大怀抱里藏着一座世界上最高的山峰，它就是我的女儿珠穆朗玛峰，它可有8844.43米高哦。这是多高呢？看看你爸爸的身高，珠穆朗玛峰的高度相当于把大约5000个爸爸头顶角叠罗汉接起来那么高。在高度上，没有山比得上我的女儿珠穆朗玛峰。不过在藏族老百姓心里，有另一座山，虽然没有这么高，却更加神圣，它就是冈仁波齐。你好，我是冈仁波齐。在藏语里，冈是雪的意思，仁波齐是珍宝的意思，所以我的名字冈仁波齐连起来就是雪山中的珍宝。虽然我只有6638米高，比珠穆朗玛矮一些，可是我是整个青藏地区和南亚人信仰里最重要的神山，他们把我称作圣山。好了，刚刚我们认识了喜马拉雅和冈仁波齐两座神山，现在我们一起来探索一下这两座神山的秘密吧。很久以前，有一片汪洋大海，大海的岸上是无边的森林，生长着灵芝、雪莲、许多的仙草，还有老虎、猴子、百灵鸟，许多许多的动物，大家都像一家人一样，谁也不伤害谁。忽然有一天，大海里出现了一头巨大的五头毒龙，它搅起的高高的海浪，张开血盆大口，要淹死和吃掉森林中的动物们。我要吃掉你们，一个也别想逃！救命啊！救命啊！五头毒龙来了，大家快跑啊！鸟儿们飞起来，却逃脱不了翻天的巨浪，动物们拼命奔跑，却躲不过毒龙的利爪。正在危急时刻，天空中飞来五位美丽的仙女，她们一人手持一把兵器，各自斩下毒龙的一个头，没了头的毒龙被杀掉，海水也被血染成了红色。五位仙女打算返回天界，小动物们却苦苦哀求，实在是太害怕再出现第二个毒龙。于是五位仙女出于仁慈的心答应留下来，作为当地的守护神。他们将已被污染的海水变干，自己变作五座山峰矗立在海底，
永远守护着这美丽的家园。这就是藏族民间关于喜马拉雅山起源的古老传说。而我们的珠穆朗玛峰，就是五座山峰中为首的翠岩仙女峰，当地人民亲切地把它叫做神女峰。亲爱的同学，你知道吗？在这个神奇的传说里，藏着喜马拉雅真正的秘密，那就是它真的是从大海里诞生的。据地质学家们证实，早在21年前，喜马拉雅山脉还是一片汪洋大海，被称作古地中海。而喜马拉雅曾经的大海，就这样呼呼大睡了很久。直到8000万年前，恐龙称霸地球的白垩纪，那时候，一块叫做印度板块的拼图开始向北移动。这一移动就是1000多万年，然后它撞上了沉睡中的欧亚板块。两不相让的结果，就是印度板块和欧亚板块中间的大海被挤得消失了，海水枯干，露出的海底就是喜马拉雅。可是两个板块还不甘心，继续挤压对方。如果咱们的左右手一起挤一个面团，面团就会被挤得从中间凸起来，喜马拉雅也是这样。夹缝中的它无奈地从海底被挤成了一座世界上最高的山。这个过程在地质上被称作喜马拉雅运动。现在在我们的喜马拉雅山中还能发现许多远古时代海洋生物的化石，也许藏族人民早就发现了喜马拉雅是从大海里变出来的呢。图图告诉你哦，印度板块和欧亚板块的对抗赛还没结束呢。数据监测显示，珠穆朗玛峰每年都会上升1厘米。刚刚我们听了喜马拉雅山形成的原因和故事，现在再来看一座在西藏非常神圣的山——冈仁波齐。先来听听它的传说吧。在非常古老的时代，世界上曾经有一对恶神夫妇，大自在天。他们喜欢打仗和残害生灵，手底下有许多凶悍的大将。在大自在天夫妇的命令下，这些凶神恶煞的大将在人间大开杀戒，伤害了许许多多的生灵。于是慈悲的佛陀为了拯救众生，亲自降服了凶恶的大自在天夫妇与他们手下的大将，又变化成大自在天夫妇的样子，镇守在冈仁波齐，守护着这个世界。从此，冈仁波齐成了藏传佛教中非常重要的圣地。冈仁波齐的传说好神奇啊！可是，冈仁波齐的海拔并不太高，比珠穆朗玛峰差不多要矮上个2000米。身高不占优势的他，却是藏传佛教、印度教、本教和耆那教心目中最重要的圣地之一。大家甚至认为冈仁波齐是地球的中心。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时，希特勒就是相信了冈仁波齐是地球的轴心，他还派出军队来西藏探查这座雪山的秘密。这是为什么呢？让我们来看看这座雪山的脚下。太阳出来时，冈仁波齐和周围的雪山会融化一些积雪，细细的雪水延伸而下，分别汇成了马泉河、孔雀河、象泉河与狮泉河四条河流。它们向不同的方向流下高原。马泉河是雅鲁藏布江之源，曾哺育出灿烂的吐蕃文明。孔雀河是恒河的源头之一。象泉河和狮泉河是印度河的源头，
灌溉了尼泊尔、印度的古老文明。原来如此，这座身高不太起眼的雪山竟然是这么多璀璨文明的始祖，难怪如此受人重视呢。不仅如此，冈仁波齐的年龄也很老。托起喜马拉雅的造山运动分成四个时间段，而最开始的第一期就是恐龙称霸的晚白垩纪，冈仁波齐就已经被挤压托起了。当印度板块向北移动挤压亚欧板块时，原本的海底开始隆起。所以有些藏族人认为冈仁波齐是最早露出海面的那一块，它汇集了天地的灵气。所以至今为止，冈仁波齐在青藏地区和南亚多个国家人民心目中仍然有着至高无上的地位。亲爱的同学，今天 AHA School 送给你的礼物就是板块运动。刚刚讲过，我们的世界可以像拼图一样分成很多个板块，不同的板块碰撞挤压就会形成不同的地形。比如我们今天学到的喜马拉雅山脉，就是印度板块和亚欧板块碰撞形成的。请你查查资料，试着在地图上找一找，看看板块的碰撞挤压还挤出了哪些高大的山脉呢？我们下次课再见。更多精彩课程请下载 AHA School APP。